Sie Fassagenes Family. 各位亲爱的杰斯家人，新年好！我是 Susan Lan。在这辞旧迎新之际，我和我的家人衷心祝福各位杰斯伙伴新年快乐，兔年大吉，杰斯事业大展宏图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Hello， 全球的杰斯家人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朱迪，来自澳洲悉尼。在新的一年即将到来之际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财源滚滚，兔年大吉。Kit Go， 祝大家兔年行大运，宏图大展，阖家安康快乐。拜年了，拜年了！杰瑞在这跟所有杰斯的家人们以及杰斯公司所有人，祝大家兔年吉祥，新春如意，恭喜发财！在兔年里面，我们要宏图大展，前途似锦，祝大家新春快乐，恭喜发财！拜年了，拜年了！悉尼萍姐祝大家身体健康，财源滚滚，好运连连，新年快乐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ocelyn。2023年，我祝大家春节快乐，身体健壮，平安喜乐，兔年行大运。Hello， 我是 Ivy， 祝愿杰斯家人们兔年业绩突飞猛进，财富突出。Hello， 杰斯的家人，我是 Emma。新的一年里，祝杰斯的家人兔年吉祥，兔耳冲天，恭喜发财，兔年大吉。